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范式气球课堂，我是气球君。今天我们教大家用气球做，呆呆，我头上戴的这个火烈鸟发卡。我们首先吹一条桃红色的260气球和一条黑色的260气球。好的，吹起来以后，把两条气球连接到一起。我们先用黑色气球有一个2指宽的泡泡，然后再有一个4指宽的泡泡，给它做成一个一长一短的双泡结，这就是火烈鸟的嘴巴。接下来再用黑色气球有一个2指宽的双泡结，这就是火烈鸟的眼睛。好的，做好现在是这个样子。接下来我们用桃红色的气球有一个4指宽的泡泡，然后做一个耳结，然后再留一个4指宽的泡泡，回到这个节点。好，做好以后，我们要调整一下，把桃红色的气球调整到黑色双泡结的前面，像这个样子。然后我们围着这个2指宽的双泡结，用它围一个圈圈，把它夹起来，再连接到后面的耳结。好的，做好是这个样子。接下来黑色气球就可以从尾端把气放掉了。好的，放掉气以后，这个嘴巴会跟着它旋转，没有关系，我们可以把剩下的气球从眼睛的上面给它拉过来，连接到后面耳结的地方，然后从对面再沿着眼睛上面再拉回来，环绕。接下来我们再把它从桃红色的双泡结中间拉回来，再连接到耳结。好，这样子就把它嘴巴固定住了，它就不会再旋转了。接下来我们做它的脖子，先把它往前面弯一个90度塑形，然后从后面弯一个90度塑形，好，让它的脖子形成一个 S 型。然后我们在这个合适的位置有一个泡泡，那么就是 S 型的后面有一个泡泡，然后做2个4指宽的环节。好，做好是这个样子。接下来剩下的气球，我们不管有多少，直接把它做成一个环节，把尾端缠绕到这个节点。这个环节肯定比这2个环节要大一点，像这个样子。好，做好现在是这样子，我们先放到一旁备用。接下来吹一条粉红色的260气球来做火烈鸟的翅膀。好的，吹起来以后，把球嘴连接到环节的中间节点。像这样子连接好以后，我们直接做一个大一点的环节，多大呢？大概是8个指头的宽度，8个指头的宽度，做一个环节，连接回这个节点。好，然后再做一个一样大的环节，比对着前面这个环节的大小来制作，这样子2个环节就是一样的大小。做好以后，多余的气球从尾端把气放掉，缠绕几圈。好，接下来我们要调整环节的位置，把2个大的粉色环节调整到了2个小的环节中间。好，像这个样子。后面是一个桃红色的大一点的环节，我们要把这个环节旋转，好，让它变成这样的形状，这是它的尾巴。然后我们要把粉红色的翅膀给它塑形，好，我们
对一下，在这个位置找到它，弯上去，塑形。好，中间的地方往外面弯，做好是这样子。另一边同样的方法来制作塑形。好了，做好是这个样子。这样子，这只火烈鸟就已经做好了。然后我们准备一个这样的发卡，把火烈鸟连接上去就可以了。直接用这个球嘴绕过发卡，然后在环节的中间做长绕。然后我们把它的头跟脖子调整一下位置，把它摆一个造型。好，让它的头变得歪歪的，像这个样子，然后就可以把它戴到头上面了。这样子，这个好玩的火烈鸟发卡就做好了。喜欢气球的朋友记得点关注哦。你也可以在评论区给我留言，让我们一起开心的玩气球吧。